美国跟以色列的利益其实不一致，以色列根本没有幻想可以跟伊朗和谈，可是美国不是这样，美国可能更重视国际的经济、石油的秩序恢复正常，美国可能更在乎霍姆兹海峡能够回归正常的通行，这个部分以色列不在乎，因为他并没有购买波湾的石油，所以呢，美国跟以色列的矛盾越来越大。以色列已经达成他的目的了，政治精英斩杀，军事设施摧毁，然后民用的关键的设施也都摧毁，留下一堆后遗症，反而要美国去收拾。所以说，美国跟以色列的破裂越来越大。那经济学人啊，他就讲到了，他说川普现在这个进退两难、心力交瘁、这个手足无措的样子，现在经济学人非常的担心啊，担心川普在焦虑之下会做出过激的决定啊。经济学人说，全世界恐怕要为最坏的状况做好准备啊。川普啊，盲目狂怒行动，这场针对伊朗的行动会削弱川普，会激怒川普，大家务必小心啊！川普这个人恐怕承受不了失败，所以你看，他现在要出动海军陆战队，本来以为只是这个3-1远征军啊，就从日本调过去，大概2000多人，现在又要加码，大概要增加到5000人左右。那到时候他可能会瞎指挥啊，那地面作战就会产生很多新的变数。到时候伊朗又做狂暴式的报复，那怎么办？那有人当然批评川普了，说这个人啊没有能力做策略思考，也没有办法从历史、地理理性的来评估他所面临的情况啊，而且呢，一旦发生挫败，他又不负责任啊，他往往是任意或者是冲动，今天讲的明天又不算，那造成大家很大的困扰。所以等于是未来这几天啊，川普现在本来3月31要去中国访问嘛，那他已经延后1个半月，延后到5月中，这表示什么？表示他对战争的结束并没有把握可以迅速结束，所以为了避免自己到中国访问的时候，这个自己对这个战争啊，还这个不断的惦挂在心，所以只好跟中国拜托啊，高峰会延期到5月中。这个战争真的还要再打1个月吗？现在才打20多天，大家都已经受不了了。如果再拖下去，拖1个月，这谁受得住啊？对不对？而且美国也越来越多人看到，美国跟以色列的利益其实不一致，因为以色列是斩首的发动者，到今天已经斩首了50名伊朗的精英，以色列根本没有幻想可以跟伊朗和谈。你看他以前都是这样啊，跟叙利亚、跟伊拉克、跟黎巴嫩，他从来没有想到要和谈啊。所以他这一次的战争的任务，就是要尽全力来削弱伊朗的国力，削弱政治精英嘛，把你给斩首，削弱你的军事力量，尽量把你炸掉，甚至现在已经走到削弱你的经济设施，燃油厂、炼油厂、油田、瓦斯、天然气田，甚至于连电厂都准备要炸。可是美国不是这样，因为美国并不是区域内国家，以色列会害怕，怕伊朗东山再起，要找他算账，所以呢，他觉得这个和谈双方都没有信任嘛，谈出来也没什么用，所以就破坏到底，能破坏多少算多少。可是美国不是啊，美国可能更重视国际的经济、石油的秩序恢复正常，美国可能更在乎霍姆兹海峡能够回归正常的通行，这个部分以色列不在乎，
因为他并没有购买波湾的石油，所以呢，美国跟以色列的矛盾越来越大。这张照片，你看，纳坦尼亚胡是成竹在胸，因为基本上这场战争，我们可以说以色列已经达成他的目的了，政治精英斩杀，军事设施摧毁，然后民用的关键的设施也都摧毁，这就以色列的目的啊，已经达成了，留下一堆后遗症，反而让美国去收拾。所以这张照片很好的表达出川普的抱怨，还有纳坦雅胡的胜利的心态啊。所以说，美国跟以色列的破裂越来越大，就未来要怎么走？而且有越来越多的美国人认为，这场战争根本就是以色列优先，不是美国优先哦。美国被拖下水，做了冤大头。有人对川普的选民啊，就是 MAGA 的选民，本来投票给他的啊，结果发现支持川普的选民里面也有79%希望这场战争赶快结束，赶快结束啊！这是支持川普的选民哦，79%希望赶快结束啊，58%反对地面战争啊，55%担忧这个油价会继续涨。川普整个政权啊，已经分裂成不同阵营了。首先是强硬的鹰派，这是主张对打到底，这个包括共和党的参议员 Lindsey Graham 这一派显然是少数派了。那这一派的代表就是以色列，你美国不能被他拖着走啊。那另外一个极端就是孤立派，其实美国的副总统 JD Vance 有点类似孤立派，他根本就认为啊，经济竞争最重要，我们绝对不能够大幅介入伊朗的战争，反对派出地面部队，有限支持，然后就要赶快宣布胜利，寻找退出，体面退出这样的一个结局啊。这两派的矛盾已经浮上台面了，所以我们就看到美国国家反恐中心主任那个 Joe Kent 辞职啊，抗议说川普被以色列的这个论述所包围啊。他最信任的两个人，女婿 Kushner、中东特使 Witkoff，两个人都是犹太人，显然是得到了以色列的说帖。川普反而没有接受美国的军方还有情报单位的建议。亮哥后来查明啊，2月21号，美国情报总监就已经提了一个报告给川普，劝他不要参战。里面说啊，即便把伊朗的宗教领袖、最高领袖哈米尼给杀了，就哈梅内伊啊，革命政权也不会瓦解。这个是2月21号，美国的情报总监早就提出了报告。第二，2月26号，美国军方还召开了参谋联席会议，参谋长主张美国不要开战，结果川普竟然当场把参谋长给免职啊！2月28就开战。最近我们也看到英国的这个卫报啊，Guardian，因为英国有人参加这个决策会议啊，那他后来就把里面他所知道的状况披露出来，说伊朗已经答应了把浓缩铀交出来，让国际机构进来做监管。他只希望美国取消经济制裁，而且取消80%就好。2月26就达成这样的突破。本来是3月2号要再召开会议，结果川普跟以色列
2月28号就发动攻击。所以这个英国的与会者也感到难以理解，说明明和谈有进展，2月26，而且伊朗一副就是愿意对他的核武浓缩铀做管制，然后只要求你美国开放80%的经济制裁。那你美国为什么还要打伊朗呢？只有2天，所以他感到非常的不能理解。我基本上认为啊，这场战争很明显是以色列的胜利，成功达成目标，政治精英斩首，军事设施破坏，然后这个对伊朗各种民用设施也做了相当规模的破坏，削弱了伊朗的国力。伊朗估计要好几年才有办法再站起来。以色列得逞了，而且还出兵占领了黎巴嫩南部的土地，深入达40公里。以色列恐怕也是要长期占领。美国得到什么？等于掉进这个坑啊！然后越来越多，因为美国专家是很多的，他们难以理解军方的报告你不接受，情治单位的报告你也不接受，却相信你的女婿还有中东特使这2个犹太人的建议。这2个人的职业都是房地产商，完全没有军事专业，你为什么要相信他呢？显而易见，这2个犹太人都拿到了以色列的报告，他们用以色列的报告说服了川普，让川普相信只要斩首之后，伊朗很快就会陷入动乱，所以呢，搞不好在1个礼拜就可以结束这场战争，然后假胜利余威啊，去参加川习会，可以得到更多筹码。这恐怕是真相啊。